很多人都说你的肝有多漂亮，脸蛋就会有多漂亮。我们从里面一路漂亮到外面去做健检的时候，医生都会告诉你说：“哇，你的肝好漂亮哦。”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美思佳。女人呐，永远有一道难题。到底要如何能够留住青春美丽？我们都会想要问一个魔镜，魔镜啊，魔镜，其实是这个世界上最美丽的女人啊！我想要睡得好，我想要吃得好，但是很多人就会说，王美啊，我的工作就是日夜颠倒啊，我这人就是个夜猫族啊，每天就是都睡不着，睡不好啊，我怎么样才可以变漂亮呢？今天王美思佳 AKA 内湖保养达人要来跟大家好好的分享一下。首先，先为大家来上一些课，肝脏是身体主要的代谢发炎反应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器官，强化以及修复肝脏养生的根本。但是肝是一个没有声音、很沉默的器官，我们往往总是要到非常严重的时候才会发现，哎呀，来不及了。But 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消息、好商品，也就是我们太极堂的珍珠粉袋，建议大家搭配温开水来服用。加强保养的话，一天可以2包，早晚各1包。养护好、修护好你的肝脏，才能够降低身体的所有发炎反应。很多人总会觉得说啊，我也没干嘛，一下这里怎样，一下那里不舒服，有没有？奇怪，我也没有生病啊，我去检查过也没有问题，我怎么会一直这样反反复复的呢？那就是你的肝在跟你抗议了。来，我们的珍珠粉袋，让你的肌肤能够莹亮、白里透红之外，每天睡饱饱。我们现在这种忙碌的职业妇女，要工作又要带孩子，我们想要什么？轻松解决，轻松保持你良好的状态。这个里头的成分呢，有特选斯里兰卡海域的万兰珠，富含的丰富的钙质，还有多种人体的必需氨基酸、珍珠蛋白、微量元素，里面还有一个你想不到的成分，就是黄连。是不是觉得苦苦的？有没有想起小时候以前有没有妈妈叫你读书的时候，说妹妹啊，过来来吃一点黄连粉，好苦哦。妈妈就会跟你说，我们一定要懂得吃苦，吃苦才是吃补。不，现在科技这么发达，我们不用那么苦了，一点都不苦。我不告诉你，你还真吃不出来。所以呢，它就可以让你达成极佳的状态之外呢，里面也有非常好的抗菌杀菌的效果，可以让你吃苦不用再当作是吃补了。最重要的是，里面含日本冲绳的珊瑚钙高活性的离子状态，体内吸收率呢可以优于其他的钙制品。女生也是要补钙的啊！你现在睡得好，肝脏也修护好了，你从里到外内外兼修，你能够不漂亮吗？很多人都说你的肝有多漂亮，脸蛋就会有多漂亮。我们从里面一路漂亮到外面去做健检的时候，医生都会告诉你说：“哇，你的肝好漂亮哦！”美丽都是一天一点一滴的累积。太极堂珍珠粉袋，让你的美丽不用再等待。